好。杨枝甘露青提，然后水果就芒果跟草莓。好。看一下加多少？还有一点那个夹心脆。夹心脆是吧？来这个草莓加1。加个52哦。也是薄脆吗？草莓加1，你要什么？巧克力生巧。开心巧克力生巧是吗？好的。然后一个杨枝甘露加生巧。好，来我速度提快，来，稍等一下。2个生巧。爸爸也要。你直接拿2个。你要草莓的吗？都裹什么外皮呢？薄脆切。杨枝甘露裹，杨枝甘露加生巧也是薄脆是吗？我要薄脆。薄脆都是薄2脆。颗薄脆吗？还有一个草莓。好，稍等一下哈。这个裹什么？薄脆是吧？薄脆。再帮我撕2份。没帮我撕哦。下一个是加生巧。加生巧。再加杨枝甘露，外面人很多。第1颗开始有生巧打结了哦。生巧。帮我加一个脆波波吧。没有脆波波，夹心脆吗？就这样子。还要草莓吗？要。再加1份草莓吗？还是再加1颗？还要再加一个草莓，还有它那什么？草莓包是你要吃了，但是没在那个东西。就是你要吃草莓，要吃巧克力。这个裹什么？薄脆。那个就是加4哈，杨枝甘露加4。你要什么？什么？草莓。草莓加什么？生巧，也加草莓。这个没有加生巧哈。没有。草莓加草莓裹什么外皮？那个粉色的。粉色的哦，这是3颗哦。对。没过来了。再帮我撕2份。没办法撕。我们这样没有分的哦。没有分的哈。粉色的对不对？下一个是什么？ 3颗49。你要什么？我要杨枝甘露。你可以加几个水果？1到2种。？1到2种是吧？嗯。那我要芒果。嗯。然后蓝莓吧。好，蓝莓价格会高一点哈。对。就这样。这个裹什么？薄脆吧。好，这个15哈。可以分2个吗？没办法分哦。你好。要一个那个茉莉心提加蜜瓜。茉莉心提加蜜瓜是吧？然后还有一个。蜜瓜奶酪要吗？蜜瓜奶要一点。要一点哈。然后还有一个草莓芭乐。好。裹什么？薄脆都薄脆吗？还有一个草莓芭乐，今天芭乐是脆的哈。还有一个开心巧克力冰。好。 3颗都薄脆哦。都是薄脆。你不是哪一家都是？草莓加芭乐。好，稍等一下。这个能力。我第2颗、第3颗有点写数字哈。仔仔。你不是爱的我买，我买。生巧看一下好了吗？可不可以脱了？先把卖的什么那几个。对啊。
全部国粹哦。那边今天是有什么活动吗？来，下一个是谁？我要一个草莓加那个芭乐的。好，草莓芭乐一颗是吗？那抹茶爆浆吧。啊？抹茶一个抹茶爆浆。好，2个是吧？啊，帮我裹那个脆脆的。好，都脆脆是不是？一个草莓芭乐，一个抹茶爆浆。美女，一个草莓芭乐，一个抹茶爆浆。2个26。抹茶开心果爆浆啊。是抹茶开心果爆浆是吗？那个是28。小玻璃上28。来，快。28，都果脆脆。28。这两种。稍等一下。不懂果的选一种，或是你换第2颗要果这个。好，第2颗要果这个吗？我是果去。可以，我可以给你撒一点点。第2颗给你撒一点哈，撒一点就好吃了。你们这是加盟还是直营啊？自己做的个体。你要稍等这两种奶酪。好，我不加水果。不要水果，纯奶酪是吧？OK， 可以。草莓果什么？薄脆。这一颗是吧？你要什么？杨枝甘露。好，杨枝甘露。对不对？13。然后加那个芒果。好。然后它这个是巧克力是吗？对。那个就让这个果什么？裹那个什么脆，果脆。那个什么脆脆。然后这个巧克力呢，一般都加什么？小孩子要吃的。小孩子要吃，你看他敢不敢吃那个苦一点的？那就生巧，那就不吃了，那就吃不累吧。好，这个放等一下回去放冰箱没事吗？不用放冰箱没关系，哦，他放学啊。不用放冰箱，你放冰箱皮就硬了。你现在这个差不多天气比较冷，没关系。放学刚好。那这个要裹什么？5点半就不要裹脆脆了。那裹什么呢？要磨头粉，巧克力属于类似于巧克力的，可以吗？是巧克力吗？一共是裹草莓粉这些吗？可以啊，那就裹草莓粉。可以28。下一个谁？抹茶芋泥，嗯，然后加布蕾跟凤梨，好，加个生巧。好，生巧拿一个，好了，2个。抹茶芋芋泥，泥哈，然后抹茶布蕾，还好，有生巧，凤梨，凤梨是吧？这个蓝莓，蓝莓加桑葚，抹茶布蕾没有了，这个是加4。就是吗？对，怎么了？这里面加全加。8+4哦，是吧？这个是凤梨加1加4加4。这个裹什么？那个裹抹茶粉，你要什么？蓝莓桑葚，蓝莓桑葚哈。这个加奥利奥，果奥利奥。还有一个蓝莓桑葚果奥利奥是吧？对，开心果奶酪和蜜瓜奶酪，好，然后加草莓芒果，还有一个是加草莓芒果。开心果跟什么奶酪？蜜瓜。有80克。啊，不用，我已经弄好了，看他要不要加。加草莓芒果哈。草莓芒果裹什么？这个是这个是开心果的。这个你要裹什么外皮？这个果奥利奥，是这3颗对吗？那2包准备。 3颗52。
他说我不能乱扯，一扯就变成我要一个杨枝甘露。一个杨枝甘露是吗？哎，等一下，左右刚到谁？啊，你要什么？杨枝甘好，稍等一下哈。你要拼其他水果吗？你俩一起的是吗？那水果还要啥？水果。你要什么水果？你加呀。完了。其他水果也能加。手机保护壳。啊，加你要加什么？可以拼，看你要拼什么吗？嗯。拼芭乐是吗？这今天芭乐脆的哈。好嘞，你这裹什么呢，美女？我那个肉松，然后还有一个来裹薄脆哈，肉松是吧？这个是芭乐的。你下一个要什么？杨枝甘露吗？仔仔快递的是吧？快递的。你们赵喜是工作。你可以到那个前面那波滨的路口等我一下。路的嘛，我从后面。我先从后门走。从那边不给我，直接给我。他那个东西多。挺多。走，你到那边等他，他马上出去了。就是这个路口，他们是做廊道，对，廊道的路口。紫米芋泥，要加其他的吗？推荐加什么？对，那个拱门那里。都行，看你想吃什么你就加什么哦。蓝莓吗？还有吗？就蓝莓。隔壁的隔壁。啊，咱们进去是吧？不用啊，对，可以进去，不用进去。在那个路口等就可以了。来，蓝莓一颗。这个裹什么？也是肉松吗？我那个我看，我要一个杨枝甘露。好，杨枝甘露，想吃来吃，宝宝。28。杨枝甘露加那个蓝莓吧。好。好了，一个肉松，一个抹茶。来，这个是蓝莓的。对，裹那个薄脆。好。然后再加一个芋泥奶酪。好。芋泥奶酪一颗。芋泥奶酪裹什么？包的宝宝，哈哈，包好吃。裹这个吧，芭乐吧。芋泥奶酪加芭乐是吗？好的。那外皮呢？外皮的话，你只要芭乐是吗？还可以加别的。可以，可以拼。草莓吧。草莓。那外皮呢？外皮的话加樱花粉吧。好。哪个28走上面？两个18。28。小玻璃上面。这个草莓的嘞。我要一份那个杨枝甘露加草莓。杨枝甘露加草莓，芒果要哈。要。然后呢，再草莓芭乐一份。两个。好。这个帮我加那个吧，帮我加那个薄脆。好，薄脆呢？然后这个草莓芭乐。元宵节快乐，元宵节快乐！今天记得吃汤圆哈。草莓芭乐，仔仔草莓，草莓奶酪哦。今天芭乐是脆的哈。哦，可以。然后呢，再另外那个什么，芋泥奶酪给我来一份。好，芋泥奶酪一份。芋泥奶酪，这个也是小火，芋泥奶酪给我加盐粉，加那个什么椰粉。芋泥奶酪加椰粉吗？然后呢，芋泥奶酪给我加一下草莓吧。好，要加草莓哈。哦，这个。啊，等下我会分得出哪个。哦，这个是第二号。除了第一个没写，2、3个有写。哦，好。这个加草莓红。嗯。好。 39。百香果39张。你先点我了。先点我。
来，美女，这个是什么？那个是百香果，那个百香果奶酪。好，百香果，那个是原味。你要哪个百香？可以拼，可以双拼我，要百香果奶酪。只要百香果对吧？好，那水果呢？我要加蓝莓跟草莓。蓝莓、草莓哈。好嘞，果抹茶粉哦，这个。好，果抹茶。我们是一起的，然后好的再一个蓝莓桑葚。好，稍等我一下哈。蓝莓桑葚果什么？外皮。蓝莓桑葚外皮有什么好吃？这边有写右下角。蓝莓桑葚的果薄脆吧？可以。仔仔，你等我看一下，要不要重新开播一下？就只有这2颗是吗？还有，然后再一个蓝莓奶酪，然后加草莓和桑葚。草莓桑葚果什么？薄脆。我有写从2分之几写到4哦，2、3、4我有写，然后你记得这一点的。好。你第3个帮我写草莓吧。我写了3。好吧。蓝莓奶酪加桑葚是吧？啊，对。然后再一个，这个是开心果吗？那个是抹茶，那个呢？那个是开心果。这个青提拼这个吧。嗯，水果。啊，加草莓和蓝莓，草莓和桑葚吧。好，草莓和桑葚。这个果什么？这个也果薄脆。就这几颗。我5个哦。好，好的，5个给你写1、2、3、4、5哈。 56。来， 5个哦。哎，啊，这个啥？草莓，啊，就这个的。草莓加什么？加芭乐咯。草莓芭乐哈。啊，对。外皮裹什么？果薄脆。这总共2个。这个2个哈。有5颗，对不对？总共5颗，对。来，这一颗2个。对。果什么？这个外皮果什么？薄脆。然后。这个2颗我先给它做了哈。好。喜欢主播点点关注哈。我可能等会儿要重新开播一下。果啥？果脆吗？下一颗是什么？蓝莓。 5颗都是果脆吗？没有。这个加什么？这个草莓还有蓝莓。草莓、蓝莓。啊。这个啥？就是夹一些可以不能裹着，加1份，加2块，就是不能外面。那奥利奥呢？奥利奥可以裹。那奥利奥吗？可以。来，蓝莓1颗。这个也是2个哦。这个有2个是吧？好嘞。2个都奥利奥吗？对。然后一个抹茶。第5个是抹茶。抹茶怎么做？然后你就加，也是草莓蓝莓吧？可以。那抹茶有裹什么？裹抹茶。啊，随便裹。稍等一下，还有一个。哦，我要再加个3份的。好。再加1颗是吗？对。也是果奥利奥。刚刚
桑葚果脆的。你这个草莓蓝莓是吧？对。最后一颗果脆哈。对。这个是抹茶是吗？嗯。来，下一颗你是桑葚蓝莓桑葚吗？还是？好。啊，这样子。再加一颗蓝莓桑葚6颗吗？对对对。出来呗。6颗86。多少？86。我可以看一下菜单吗？蓝莓15颗。你那个桑葚的，帮我备注一下。哪一个最后一颗吗？对。最后一颗我写了5，写了6了。对6。那写6吧。对，我写1、2、4、5、6。果脆哈。果脆。果脆。86是吗？对。蓝莓加一颗那个草莓。蓝莓草莓。奶酪呢？这2个。这个。好，这边2袋都是红。2袋都是。这果啥？那个脆的那个叫啥？薄脆是吧？来，这个蓝莓薄脆。两个呀。蓝莓薄脆，一个什么原味加什么？加蓝莓跟那个蓝莓跟什么？还是那样吧。草莓蓝莓哈。2个蓝莓。果什么也是脆吗？脆要及时吃哈，没有及时吃会软掉。这个果脆吗？再来一个。啊，再来一个什么？蓝莓，仔仔蓝莓奶酪，芭乐，水果，芭乐跟蓝莓。是这3颗对吗？你写吧。我写1、2、3。你记一下是怎么写的哈。薄脆哦。那另外，等一下我看一下。我要2个。哎，2个什么？草莓芭乐加蓝莓。好。樱花粉、抹茶粉、椰蓉。这个夹心脆是什么？巧克力，草莓水果。3个45，蓝莓都是15的哈。来，这个是蓝莓加1。这个不果。不果，我觉得现在果原味吧，没有这个味道，防晒。好，原味的。然后要一个蓝莓桑葚。好，你那个是蓝莓加1，这个也是蓝莓。果什么蓝莓的？蓝莓也不果，原味。2个32。对。我第2颗给打折，第1颗给打折节。这个芭乐是脆的还是软的？脆的。你好，下一个是谁？芋泥，加这个草莓加蓝莓吧。好。然后裹那个奥利奥。好，奶酪要哪个？啊？奶酪。奶酪。奶酪可以加。可以啊，草莓蓝莓奶酪哈。这一颗是加了一个小料。这个是不是写13吗？再加一个小料不是15吗？用蓝莓。蓝莓是蓝莓起价，蓝莓是15，15加个小料2块哈，17。有蓝莓3、蓝莓起价的哦。好。啥来着？草莓加这个蓝莓。草莓加蓝莓哈。对，一个。然后外面裹那个奥利奥就可以。就纯奶酪是吧？对。
好，它不加水果的。这个是蓝莓的，是吧？对，水果。然后。这个果什么？奥利奥。巧克力。啊，然后再一个蓝莓奶酪，加那个蓝莓，然后加奥利奥。好。然后果脆。纯蓝莓是吧？蓝莓。好。加蓝莓水果。纯蓝莓水果吗？啊，然后再加奥利奥。加进去是吗？对，加进去。好。然后再果脆哦。蓝莓加1。这果啥？还要一个。这个蓝莓加1，下一个是什么？草莓加蓝莓。水果也是草莓加蓝莓。果什么？第三个果什么？果脆。这个是什么？百香果。48。第三个我给写了个3哦。好。下一个是谁？你吗？蓝莓奶酪。然后加蓝莓加青提。好，蓝莓青提。果薄脆。好。然后还要一个芋泥奶酪。好，芋泥奶酪。蓝莓青提芋泥奶酪。要的比较多的，可以帮我做记号吗？可以，1、2、3、4写哈。好。你要几号？我要7个。那我写1到7，然后你要顺序念。好，他在他的身上。这个是他的。对，你看芋泥奶酪就1颗哈。芋泥奶酪果什么？果奥利奥。可以。这2颗是吗？对。再来一个。10几个人，10几个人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原味奶酪。来，果啥？我要杨枝甘露加芒果。杨枝甘露加芒果。好。这是1号，杨枝甘露加芒果嘛，然后原味粉。这我也没地方站呢。然后第二个也是杨枝甘露加芒果加薄脆。杨枝甘露加芒果加薄脆是吧？然后第3个要草莓抹茶奶酪。草莓抹茶，然后加芒果跟草莓，然后果薄脆，这第3个。第2颗杨枝甘果薄脆哦。还有第2个。这第3个。加草莓跟芒果是吧？对，加草莓跟芒果，然后果薄脆。哇塞！他发给你了是吗？草莓跟抹茶哈。对，草莓跟抹茶。发朋友圈直接。然后草莓跟芒果果薄脆。这个是抹茶是吗？对。对，你们有吃过的宝宝可以大胆给我返图，家人们，太开心了。这个果，这个。然后要第4个要杨枝甘露加芒果加生巧。杨枝甘露加芒果加生巧是吗？加夹心脆，然后果薄脆。好。价格是一起算的哦。对，是一起的。